会接阿米这个角色最大的原因是因为师娘太苦了，真的太苦了。我在一把青的师娘那个状态里面太需要被有一些情绪释放了，我想说我就来接好了，因为这个角色我可以好好的大玩特玩，因为这个角色属于比较放的。然后他的比如说阿敏这个角色，他在家里面看到新不了情，他哭的那时候也是那种，而不是像师娘的那种哭，所以我觉得演起来非常的过瘾，有一种释放情绪的感觉。然后明道也是一个很可以玩的一个演员，我们一直在试各种不同的表演。因为其实来讲新不了情它算是一个浪漫喜剧，我觉得明道在现场疯狂大胆的玩。那因为我觉得有时候表演就是要去玩，因为你的看待的角度不太一样的时候，它出来的火花跟结果就会不一样，观众也就会有不一样的感受。周六晚间9点，滚石爱情故事。